请你坐上我的野摩托，我愿意带你喝酒吃肉再唱歌。我的野摩托虽然有颠簸，别嫌弃，你会爱上它带来的快乐。我想奖励你来坐我的野摩托，我可以听你的故事写本小说。我的野摩托经常喝高了，你要拴好小鹿，别让它再乱撞了。看你这样就油离配合都有问题的，你还开快车，你开让我看看。我真开一个，开呗，我这儿有副刹车呢。我开的时候你最好别踩副刹车，会破坏极限状态的汽车平衡。你是什么人呢？五年来终于有人肯跟我说你可以开快车了。民用前驱车的起步需要在离合器的临界点把握左脚的力度，这样才能有更好的抓地力。你到底什么人呢？你你马上就知道了，献丑了。我知道你是什么人了啊，你就是一大傻子。